跳伞不敢落地看看，天命中间气就满满。哈喽大家好，我是蓝天哥。今天我上了这个国服啊，国服里面本来我是计划上了商城当中啊，购买两套衣服啊，出来了两套新衣服，一套是这个蓝色的啊，一套是这个粉色的裙子，是吧？本来我是计划是买这两套衣服，结果让我一不小心发现了一个新模式，就是在这个国服当中竟然也有这个团队模式，真的是太坑爹了。麻烦小姐姐把这个门关一下，弄得太尴尬了。这家伙轻轻松松简单的把我在邻居都没干懵了，对不对？加油，特种兵！不跟我玩了，不说了。视角是不是不是太好用了？这个视线是不是有点不太好？对吧？我需要侧边镜。你现在要侧边镜，哥哥，你是不是在开玩笑的，哥哥？什么叫侧边镜，哥哥？我去，这样子好难受，怎么切换视角，兄弟们？在哪？怎么切换视角？我求求你们，让我切换一下。视角画面，天哪，刚开始我没有设置，我切完蛋了，孩子，废了废了，就成穿越火箭了。但是这个我还不是太顺手，孩子，我玩这个关键还不是太顺手，我顺手的话就算了。 Expire 直接打我，在打我，有人在打我，老公啊，老公，喂，你跟他掉，你真脏，行，你给我等着吧，你看我怎么干掉你。我轻轻松松，简简单单，我拿出 AK， 然后我就给你，哎呀妈呀，这个溜背镜不行不行不行，溜背镜太硬了，行不行不行，扛不住扛不住，溜背镜把我干哭了，兄弟们。还是非常简单，我发现我们这个国服比这个国际服要水的很多的，看见没有？国际服的话呢，人稍微有点那个，红队诞生了新的超神选手，有点那个技术。超神选手，那不就是我呗？那不就是我呗，哥哥，我就是超神选手，天哪！那国服跟人机差不多，兄弟们，真的，完全可以说是没有挑战性。十连杀，我天哪！对，随便打，怎么打怎么死，怎么打怎么死，这对面的人简直就是人机，而且是绝对型，都大来克的，大来克十三连胜，天哪！这个你们这绝对是人机，我可以肯定你们。啊，完成比赛，天哪，我都没子弹了，哥哥。Cover me！ 我去，你俩站在一块儿，天哪！人机都能把我干死，真脏！不行不行不行，要结束了，快快快！我就知道要结束了，真脏！哎呀，干嘛了？十六连击，轻轻松松，简简单单，咔咔两下就给对面干不起来了。这家玩的这绝对是人机，还是这个国服简单。